把娃还给我。文文，这娃也是我的。当初你是咋应给我的？不管娃是谁的，只要生下来，就是我跟远光的。我把娃给你，你咋带？咋养活？文文，这不是生路，是死路啊！小光泉下有知，他能安心吗？你咋还有脸提远光呢？要不是因为你，他能走上这条路吗？是你把他毁了，你把我们一家全毁了。你咋恨我，咋怨我，我都收着。但是娃，我不能给你。他在我这儿，我能让他上最好的学校，受最好的教育，吃穿用度全是最好的。你能吗？错是咱们上一代人犯下的，娃是无辜的，凭啥夺走他健康快乐长大的权利？文文，我也是为了你好，人也翻过去了，你就不能朝前看吗？你还年轻，带着个娃以后还咋嫁人呢？我嫁不嫁人用不着你管。娃是我生下掉下的肉，他流着谁的血，我现在一点也不在乎了。我们就算去要饭，要的也是清清白白的饭，不像你，赚的每一分钱都滴着远光的血。既然你铁了心想要娃，那就去细数我吧。你是小光的遗孀，无论啥时候我都希望你好。但是在娃的问题上，我不会让步的。没事了，给娃切蛋糕吧。我已经不认识你了。今天，咱公安局的、文物局的同志都来了啊，尤其是程志局长，刚刚从北京回来，下飞机就赶到这儿了。程局长，你跟大家说两句。赵局，我的话不着急，我想先听听两个部门同志的心里话。都不说，我打头炮了啊！这个表叔团伙呢，盘踞秦州省，这多年了，他的作案呢，时间跨度大，空间跨度大，人员的这个成分复杂，啊，有一般的社会成员，也有这个有头有脸的。说实话，我这个人呢，不爱诉苦。但是今天我要说一句，我们是真苦。我们办案有三难：要办的案子多，难；要追的文物多，难；要抓的人多，难。这难上加难，这三……你停一下，我知道你啥意思。我先给你吃个定心丸，行不？317大案。省市各级领导都十分重视。经省厅研究决定，317大案升级为省厅督办的案件。专案组规格升级，市局抽调精干警力，加强专案力量，也给咱们办案的同志们提了更高的要求，那就是细化责任分工，把抓捕、审讯、外调侦查、组织案卷材料细化到个人，提高办案效率。要这说啊，我后面的话就不用说了。啊，我们虽然是不怕困难，但是领导要是能给提供帮助，我们欢迎。你行了，我知道你话后边啥意思，就是让我们保证后勤嘛。你放心，省市领导专门做了研究，做出指示，
确保这个案子的办案经费，协调办案车辆，无论查到谁的地界，各地民警必须全力以赴的大力支持。感谢领导。现在有个流行词叫“给力”，既然公安的同志起了这么给力的带头作用，咱们文物局也不能掉链子嘛。我这次去北京，见了国家文物局的领导和专家，把317大案的相关情况做了汇报。局领导特地嘱咐我，给同志们道一句辛苦了，也希望你们深挖犯罪团伙，将他们连根拔起，加大涉案文物的追缴力度，坚决不能让文物流失。当然，我们文物部门一定会全力配合，做好协调工作。同志们，党的18大以来，党中央前所未有高度重视文物工作，做出了一系列的重要指示。公安部、国家文物局联合设立打击文物犯罪工作协调组，专门研究部署打击文物犯罪工作，督查督办重大文物犯罪案件，协调重大文物案件侦破事宜，指导各地加强文物安全防范工作，同时逐步完善流失海外的文物追索体系和机制，确保文物早日回家。在这个基础上，受公安部、国家文物局的委托，秦州省公安厅建立全国打击文物犯罪信息中心，已经试运营成功，近期正式上线。这个中心将承担全国文物犯罪信息的录入、审查、分析、研判工作，为你们破案提供全方位的信息支持。同志们，咱们保护文物的工作迎来了全新的时代，从党中央到全社会都十分关注，这也让我们肩上的责任更重了，但是我们的底气也更足了。伙计们，放开手脚，干就完了。欢迎欢迎啊！啊，快！辛苦了辛苦了，好，欢迎欢迎啊！刘树生建筑公司那边有啥进展？啊，他那个会计跑南方去了，不过已经被兄弟单位控制住了。银行那边接是他。哎，小五跟大爸新年了。警察，走。再走。跟大家汇报一下最新的案情，有一条狐狸尾巴被抓住了。前段时间呢，
咱务局跑了一趟肖国强的老家黄原，发现他20年前给人当司机，这人就是咱们赵有林。我们之前查过这个赵有林的履历，他跟黄原没有啥交集嘛？有交集。当时的赵有林在黄原包过工程，我们走访的时候听到一些传闻，说当时赵有林在工地上挖出个老物件，倒手一卖，立马飞黄腾达了。虽然传闻未经证实，但是从赵有林刻意隐藏这段经历的动机来看，赵有林这个人大有问题啊。所以，肖国强继续追踪，赵有林身亡。慢点啊，小心脚下。这边，哎呀，注意头。哎，院长，张所，哎，辛苦师母，辛苦。这个就是我们找到的夯土墙当中的一段。失恋，来，你看这儿。啊，对，没错。哎，张所，师母，哎，确实是夯土墙。太好了！我听说找这个夯土墙，把你们找得烦得很啊。别提了，别人考过是生土里找活土，我们考过是活土里找活土，夯土里找夯土。这里的地势啊本来就不平，所以之前的人为了建陵园，都会把低处填平，再建夯墙，然后就形成了这夯土里找夯土的局面了。我们的考古日记里啊，记录了我们到底钻了多少口，但是呢，你让我们自己说，我们也说不上来，那密密麻麻的。你有的时候找到这种夯土墙2、3米了，突然就断了，断断续续，七拐八拐的。你像这种夯土墙，我们在隐村大墓东南西北4个方向都有发现。初步估算啊，这段墙基遗存，残长东西1200米，南北860米，正好把隐村大墓还有窦皇后陵围起来了。各位还记得当时发现的铺石遗迹不？这次我们在勘探当中又发现了几段，目前预估边长423米，宽约1.5米。我们判断这个应该就是隐村大墓的陵园边界，所以给它暂定名叫石围界。要是按照你们现在的说法，隐村大墓有时期的陵园界限，对，窦皇后陵呢也有它自己的夯土的原墙，它们同处在一个大的陵园之中，对不对？对。哎呀，那这种布局明显的就是体现了帝后同营义血的葬制啊！没错，所以这隐村大墓和窦皇后陵的情况跟汉阳陵非常相似。由此，我们可以基本确定，我们已经找到关键性的证据来证明隐村大墓是汉太宗资陵了。哎呀，太好了！虽然现在啊还没有完整的证据、详实的报告，但是有这一条啊，它就足够了。垃圾填埋场跟咱们打仗打得太凶了，逼得太紧了，咱们就用你们找的这个证据，跟他们去交涉。我相信，咱们一定会赢的。这样，咱就不在这浪费时间了。向老师、老张，跟我去一趟市政府，走，咱一块一起去。走。同志们，我宣布，秦川市西汉帝陵保护管理中心正式成立。我们都是老文物人了，在这一行业摸爬滚打几十年，要讲环保的，编制有了，接下来但是不用苦穷了。社会各个面对我们的关注也是越来越多，我们的文物工作进入到了一个全新时代，大家一定要砥砺前行，不辱使命。期待吴姐。全国文物犯罪信息中心反馈有2个前科人员跟刘强关系很密切，叫啥？一个叫王金发，一个叫胡庆野。我怀疑这2个人啊，就是表叔团伙的核心成员。
好的，老同学，王金发归你，胡琴也归我。杨成，穆建辉先生是我们秦川市著名的私人收藏家，此次慨然捐赠的私人藏品，极大地充实了我们明德博物馆的馆藏。未来呀，这些藏品将在明德博物馆的展陈中大放异彩。我和明德博物馆的渊源很深。我的父亲就出生在这儿。今天把我的珍藏捐出来，也是希望这些珍藏能够回家。穆先生与我们博物馆情谊深厚啊！为了感谢穆先生对明德博物馆的贡献，理事会黑聘穆建辉先生担任常任理事。穆理事，往后啊，这就是你的办公室了。呀，馆长的办公室，我一个理事在这儿办公，不太合适吧？有啥不合适的？用不了多久，我就该叫你一声穆馆长了。还早着呢。别谦虚，指日可待。啊，你看看还缺啥？我安排人给咱添上。好，我看看。啊，行，那你慢慢看。啊，慢点检考试。啊，保送保送啊。爸呀，这就是你小时候住的地方吗？对。那我们还能回去吗？回不去了。我是穆建辉先生的代理律师，受他本人的委托来跟你谈一下孩子的抚养权问题。没啥好谈的，我已经决定起诉了。你找好律师了？温女士，秦川市最好的律师就坐在你面前。你不用吓我，我啥也不怕。我不是吓唬你，我是想利用自己的专业知识提醒你两句。亮亮还在哺乳期的时候，你就丢下孩子跑了，这种行为往小了说叫不负责任，往大了说叫遗弃。一个是撇下孩子就跑的母亲，一个是有经济实力、对孩子倾尽全力的父亲。你觉得法院会把抚养权给谁？穆先生说了，他跟你丈夫是好兄弟，不想跟你对簿公堂。如果你愿意自愿放弃抚养权，不再来打扰他们一家人，
他愿意支付你1000万，并且是一次性支付。就算输，我也照样会告。那咱们走法院去。不用了。嫂子，亮亮，叫妈妈，妈妈。娃平时好带的很，这包里是娃平时用的东西。哇！亮亮。陈律师，穆先生，谈的咋样？你爱人把孩子抱来的，啥意思？他把孩子还给我们了。建辉，淑兰，你为啥要把娃给他？不为啥，是时候做对的事情了。你糊涂啊！不是我的娃，是咱俩的娃。你在哪儿呢？我在咱以前的家呢，寮长的宿舍。你去玩干啥？建辉，回头吧，现在还来得及。我给公安局打过电话了，自首了。淑兰，淑兰啊，我这一路过的啥日子？给人当狗，遭人白撵，把命系在裤腰带上，过了一道又一道关，好不容易熬到了今天。你来明德博物馆看看，这是我的祖宅，马上就要回到我手上来，你可不能干傻事啊，淑兰。这些年一直做傻事的是你，建辉，该醒了。对，对，经初步鉴定，确实是汉代青铜匾额。我尽快安排梁子本人。我建辉，明白。明白。
弟，外部什么人？兄弟，没有人。没有人。哎，boss， boss， 哎，你们家房款了？没有。非常振奋人心的一个发现吧，所以我们报社一会儿想给你做一个专访，你看可以吗？罗斯，可以时间吗？罗斯，你先去忙吧。好。房款？他说要在基地看监护院。啥？这狗肉包子这么好的机会，他不来了？这不是他一贯作风吗？你在哪儿呢？咋了？你咋不会马上开始了？你人呢？哎呀，我都说了我不去了，你跟骆领队代表了吗？啥？哥，今天你是主角，你不来能像话不？我不去，闹闹哄哄的，圆上清静嘛。对，就这吧，随你啊，挂了。不来吧，先进去吧。尊敬的各位老师、各位媒体朋友，欢迎大家来到秦州省重大考古成果发布会现场。我是秦州省文物局副局长严梦仁。在这里，我谨代表省文物局向在座的各位宣布，秦川市隐村大墓最终被确认为汉太宗资陵。资陵考古从上个世纪60年代就开始了，当时对隐村东薄太侯南陵的小型从葬坑进行了抢救性的发掘。80年代又有2位考古的前辈对西汉11陵进行了系统的调查和测量工作，为后续的西汉帝陵考古奠定了良好的基础。2003年之后，秦川市文物保护考古研究所的同仁勘探发现了隐村大墓以及周边的外葬坑、石灰界等，由此杜皇后陵与凤凰山隐村大墓的关系就进入了考古工作者的学术视野，并开启了对汉太宗资陵具体位置的讨论。请问咱们资陵的主墓会不会继续发掘？我们国家的文物政策，关于古代帝王陵墓的发掘，原则上是不允许的。考古不是寻宝，不能见一个挖一个。现在能发掘的都是我们研究所需的，我们要把这笔财富留给后人，等技术成熟了，等他们的研究需要的时候再进行发掘。好，谢谢。我帮院长再补充一下，我们现在首要需要做的呢，就是保护这些陵墓和文物。我们考古队希望未来能在白鹿原上建一个遗址博物馆，用来展示和保护这些资陵还有薄太后南陵的发掘成果，也能让更多人了解我们的中华文化。好，谢谢。那请问资陵被盗文物被追回了吗？等一下这位记者的提问我来回答你。资陵被盗文物已经相继被追回。
方式。熟悉不？黑桃蛹得是在这儿出土的。纠正一下，黑桃蛹是在这里被盗的。你说的对。它是咋挖出来，又是咋样被卖到了国外，没有人比我更清楚。如果没有我，外国人咋了解中国文化的源远流长？把咱自己老祖宗的东西偷到国外，然后让外国人显摆，还觉得是功德一件。别说的我们难听，没有我，你们研究啥？就连你们用的炭铲，都是盗墓贼发明的。没错，是盗墓贼发明的，可能就是一个工具嘛。刀用来切菜那就是厨具，用来杀人那就是凶器。我们用炭铲考证历史，你们拿炭铲把完整的中华文化弄得是面目全非、千疮百孔。如果不是我让黑桃蛹面试，你们一辈子都不会知道子陵在哪儿。我是布道者，我是先行军，我是第一个发现子陵的人。你笑啥？笑你无知无耻。很多年前，我们已经开始西汉帝陵大遗址考古。就算没有隐村大墓，按照我们的工作计划，我们依然会去凤凰山勘探，依然能勘探到下边没有遗存、隐村、资留，照样会现实。靠你们，黄花菜都凉了，耗费了大量的人力物力，几年搞不定一个墓，搁一铲子下去，全弄明白了。因为你是为了钱，我们不是。几代考古人筚路蓝缕，青灯黄卷，小心翼翼地求索，苦心孤诣地探索。为啥？是因为我们面对的是中华历史的千年轴线，是中华文明的博大精深，我们不能有半点马虎。你把文化遗存全部都糟蹋了，还在这儿说自己是布道者、先行军，不以为耻，反以为荣，可笑。没见会，背部嘞。媳妇儿，我连累你了。我等你回来，建辉。
呵呵，不请爷。多少？1.73米。哎呀，这个数据手机的差不多了啊，差不多了。哎呀，马老师，哎，就这天气还行啊，风没那么烈。就是这天啊，越来越短了。日子不经过呀，又快过年了。啊，对了，这马上要放年假了，你这次有10天的假，你不想着回机场看看？先把今年的报告弄完再说吧。方老师，哎，我这一直很意外啊。哎，就是你打算咋不留在秦川呢？哼，哎呀，就是我当时跟你说的嘛，余赛的这个长城计划一直是我的一个心结嘛，咱老是没完成，我想把它弄完的嘛。之前那个隐村大墓困扰了我10年，现在这个谜团解开了，文保发掘都步入正轨了，这边更需要我呢嘛。是。那罗老师都睡着呢，你就舍他呀？他那边肯定都顺着呢，我相信他们。咱每个考古人身上都有自己的责任和担当呢。之前骆老师为了我放弃吕氏家族墓，哎呀，牺牲真的大着呢。虽然嘴上啥都没说，但大家心里都跟明镜一样。一个项目就跟自己的娃娃一样，有时候比咱自己的生命还重要呢。是。你问我舍得不舍得？那肯定是不舍得嘛。但我也不能那么自私嘛，是不？来子，哎，来了，司政，你自己忙着啊。好，来了。考古学可以让一个民族的历史变得更加清晰透明。考古发现可以补足史料典籍中那些缺失的记载，把历史的每一个脚印拼凑复原，把中华文明发展的全貌展示给每一个人，展示给世界。所谓考昆补史，就是我们考古的意义。考古人的每一句话，每一个判断，都可能关系着一段历史和文明的正确与否。朱三，时光留下的斑驳，像风儿穿梭，自由却落寞。有多少沉默，
再紧紧锁手那过往的情与衷。看那平原的日落，看星星闪烁，看满天烟火，坚定着内心对错，美景又怎会错过灯火？那光亮扫走了困惑，这一双手穿过时光，紧紧相握，那热血在身体里跳动着，是传承着梦的脉搏，那是我们的信仰，又怎会退缩？头上的天，踩在脚下的月，人就站在这里，一那一瞥。黄土烧过的黑，余温仍烫得真切。旷野之下，沉睡那段圆缺。莫停歇，我乘船走马，此心如铁，把百里星传给一轮明月。问今是何节，千百年。谁守不岁月？长所愿。上顶舟头去了又回，汉阳汤里渡黄河水。一辈子就为存真趣味，撞南墙也不后悔。我乘船走马，此心如铁，把百里星传给一轮明月。问今是何节，千百年。谁守不岁月？长所愿。